我们家都配合很久的那个苹果认证的单品，好，那也是男友裤，对不对？腰头这一个是全弹，做到全弹的。那它这里呢是有包布边的皮带，然后皮绳，很件呢腰头、大腿、裤管、裤脚都做到全弹，来真的超级无敌好穿。再来呢这一件做深色的部分，它是 3D 的车缝的概念 ，3D 来，没有它是往前车的，好往前车，然后它是等距的往前车，好不好？这个是等距的往前车，往前车呢，它的正面真的会很显瘦，很显瘦。那我们家呢是这个颜色的裤子卖超级无敌霹雳好，松紧腰头不是扣子的，有口袋，后面屁股一样是有口袋，一样有做到提臀线。我补充一下哦，前面的车片式啊，是让你的整个车身形的脚的部分啊，会有充显瘦的效果。这是薄款的哦，这是薄款，可是不是夏天的什么负二度啊、凉感那种，不是，它是正常版的薄款的牛仔裤，好不好？已经是春天版的，不是厚的哦，哈，正常尺寸购买就好，正常尺寸购买就可以了，正常尺寸。